溜滑梯不会太快，很安全，我觉得很好玩。这个游戏器材是我们成功里的里民，相对我们包含东区周遭住民一直以来的期待啦。那因为这附近很多小朋友都找不到溜滑梯，我经常被里民还有周遭住户在询问这边哪里有溜滑梯，我们能够完成这样的一件事情，让我们周遭的小朋友们多一个去处，休闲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可以去游憩。就我们选择在我们都会公园，其实就在奇美博物馆旁边。那我们来设置一座符合这个整个奇美博物馆这种都会公园里面既带有绿意，然后带有一些我们说的艺术跟音乐的元素的一个特色公园。特色公园最重要的还是其实要符合这个使用者的需求啦，所以其实现在特色公园其实在整个设置的设计过程就很重要为了这个特色公园，其实我们大概做了大概3次的工作坊去厘清需求。那我们经由这样子的工作坊之后，然后我们才确认了这个整个特色公园的整个设计的方向，一个能够让孩子这个自然的伸展，当然也要符合安全啦，那也符合一定程度共融的精神。那我们希望这个特色公园能够为整个台南都会公园，除了在这个奇美博物馆这个元素之外，再有一个新的符合亲子的然后让孩子在那边开怀且安全的游戏的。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台南都会公园已经落成蛮久了已经至少20年，将近20年的时间，在县市合并之前就已经完成。所以我想说，在这个部分，尤其它距离奇美博物馆相当近，就在隔壁。所以如果奇美博物馆美轮美奂，我们的都会公园相形逊色那也不很好。所以呢，我想说，借着这个机会把这个环境优化，一方面能够跟奇美博物馆相得益彰，另外一方面也提供市民朋友们一个这个休闲的环境，尤其对于儿童小朋友他们很喜欢的游具。那未来呢，我们还会持续把这个场地，包括植草会做得更好包括那个绿化会做得更好，希望能够让提供市民一个更好的地方来游憩休闲。2024台湾灯会在台南，2月3日到3月10日，邀您一起来台南赏灯。台南市因为医院多，其中位伫中西区的西门医院，因为车流量大，有未少的民众向议员反映行车的动线无好。对此，议会保安委员会上午邀集市府交通甲工务局来会勘，并且提出开放机车直行。对此，市府交通局表示，会来规划开放西门路甲民族路的机车直行，预计农历春节进前会实施。这里很单纯，因为它就是成功路跟民族路的一个十字路口。那交通局的研议就是目前的比较短期的解决方案，就是让机车可以进到这个十字路口直接直行，那就可以大量的减少要机车右转进圆环的车辆。那这里也会利用行人的号志的早开，让行人走的时候没有机车右转。所以这个是未来我们的方向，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未来的大方向是，西门路可以一并的取消内线进行机车跟不强制机车带转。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因为毕竟在这一个西门民族路口是有左转车道的，那到时候呢，机车跟着汽车一起左转也会相对安全。但是这个都是比较长期的规划。当然，最终的规划，我们是希望整个外环有很
完善的行人设施，让观光客不管是观光客还是在地人来到台南，那在这整个水仙宫市场整个商圈都可以很放心、很安全的走在我们台南的路上，那吃我们台南的小吃，这是我们最终的目的。这个圆环因为机车、汽车跟人行动线有一些交织那大家产生大家觉得不安全的这个疑虑，那我们短期会先，因为它其实中间是一个路口，我们短期会让机车来先直行，不用绕外环。那我想这样大幅分流这个右转机车的这个车流量那我想对于这个外环的这个人跟车的冲突可以减少许多。那另外是我们对于这个因为它原来机车可以外环进或出是没有车行冲突，所以红灯可以右转。不过这就是跟行人动线有冲突所以我们对于机车可以红灯右转这个行为，我们会来评估来取消。另外是对于环边的这个行人跟机车的冲突，我们会来考虑用这个行人绿灯早开的方式让这个人先走上斑马线，然后让右转的这个车辆能够看得到。那我想对于路口的停让能够有很大的帮助。台南市西门医环因为靠近车站楼、国华街、嘉海安路的商圈，不但市民多，而且游客嘛真多。平时或者是假日，附近会用讲是一围篮球。现在为了改善西门医环的交通动线，不少的议员认为应该开放机车会用的直行。不过伫直行甲机车红灯正活的状况，有议员甚至是当地里长认为应该做好宣导的工作，加上路口的行人穿越，是不是要退缩，保障行人的安全？对此，市府交通局嘛回应，一定会做好详细的评估，并且甲附近店家来沟通，未来一定做好标线甲号志的指引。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那如果它转速过高的话，表示这台车的怠速马达那边可能有些问题，要做重新的校正。所以我们当发动的时候就看转速2000上下是最标准的。它这样的转速是 OK 的。自由工商透过这种的专业技术，现场辅助学校，除了加强产业交流合作，和学生深度学习以外，该校今年迎接60周年，也正处扩大办理机车义诊，和学生对服务甲维修一条龙，将专业知识转化成实际技能，展现整体学习成果。透过技师学习，他们在外面看要怎么做，然后让我先在学校学习完之后出去就不用再去学，就少那一段时间。从学徒到现在半季，都是慢慢学，然后之后可能出师了，之后可能自己有能力，也可以开一间规模一样的店，就会变成说自己的事业这样子。为了见证自由工商甲动力产业工会持续合作，担市乐工局长王新之、议员陈丁以及相关机车工会、职业工会等代表，伫校长的陪同嘛共同出席关心，肯定产学合作甲义诊服务回馈的行动力。这城市要更有竞争，这个职能的提升，那服务态度也绝对要这样的合成加上来，能带来这个城市竞争力才会拉到最高。然后让孩子们第一线了解这些实务的操作，那未来也更容易可以跟实务跟产业来接轨所以这个活动真的非常有意义哦。另有优良实施设备甲坚强师资的自由工商汽车科，除了提升学生学习的动力，嘛khiến就业市场的关心甲合作，让学生毕业的就业。让我们学生在学习上面能够结合社会的脉动，然后知道现在社会的需求是什么，那他们将来就可以直接就业。好，那实际上他们也能够在学校里面最后里面去验收他们在这2-3年里面所学的是不是这个为业界可用的人才。具体产学合作这个平台，让车业界跟学校结合在一起，所有的学生毕业的时候都有工作。自由工商为了成就校园这场的体验，增加就业媒合的效益以外，嘛做到敦亲睦邻，一举所得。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创立伫咧1875年的祝来发饼铺，伫台南4百第一天举办创业150档割菜仪式，邀请到立委陈廷辉、前美国驻台美军
Alfred Machiano、元和宫主委王炳元、安平苗秀宫主委欧在营、美家人文会社召集人陈宏斌、卢姓朱敬东负责人柯玉杰、府城灵性宫圣经会东主郑白凯等人共同参与。接彩。今天是就来发创业150年纪念的日子，我们在今天很荣幸的邀请到所有的好朋友们到就来发饼铺一同参与150周年的一个纪念仪式。我们今天会有一个接彩仪式，那我们邀请到我们36冠军国会立委36冠军第一，争取预算第一，得票率第一的陈亭妃立委来担任我们的接彩嘉宾。今天我们现场还有发送400份的台南400棉发糖，还有碰饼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很谢谢大家在这150年来对就来发的照顾。那希望我们再来年2024、2025在之后都能够吉运龙来。百年老店必须做的就是要不断的创新。他们的新一代，他们是等于是四个这个不同的年代，然后把它汇集起来。现在我们新一代结合爸爸的这个秋给现在又结合了我们的文创，所以呢，大家知道碰饼它不再是只有碰饼，它是可以变成文创，而且它的文创它可以把每一个人头脑想的都把它刻印在上面。画面上这把秀彩嘛真特别，无共以传统的量风新准顶秀彩图案，而是以高点造型来点缀，别出新彩设计，来自于府城天青秀中精细制作。除了角彩，这天拄好嘛是小北共和宫送天使同庆，现场设暗道，由台南政法社小法团举行清坛请神仪式。我们这一次邀请到台南政法社小法团，他们来为我们主持一个请神清坛的仪式。那这也是台南非常传统道地的，只要有请神尊，那我们恭请小法。那它也是我们台南赤坎万圣节的优质开幕的团体哦。就来发饼铺嘛特别准备了400份台南400甲供应性价礼盒仔，迎接在顶送天使的成就。搁大手笔准备了180份的514地球礼，另外嘛特别制作了400份台南400碰饼、甲棉花糖，要来送给民众，分享这100年盛岁欢喜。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表示，今年的跨年晚会卡司的阵容坚强，唔仅有台湾的歌手，还有外籍艺人，包括日本时尚流行教主卡莉怪妞、韩流女神金世正。甲韩国新生代男团 Very Very 拢来到台南，市府嘛特别准备台南有名的美食甲小食来迎接贵宾。除了传统的小吃以外，它很多有一些是这个米其林的必比登的餐厅所做出来的这个美食。那明天在演唱会的现场，我们也会提供这个元气加油站一些这个小点心给这些表演的艺人，因为他们明天的表演时间很长，从下午6点一直到半夜1点钟，是跨年7小时连续不断电的表演。因此呢，我相信体力消耗也是非常大。虽然每个人就只表演一部分，但是准备要很久。所谓台上1分钟，台下十年功。因此呢，要给他们最好的这个体力补充。我们也准备很好的元气满满的充电站，希望他们喜欢。其中有日本时尚流行教主称号的卡莉怪妞，因为今年拄结婚。这届是结婚后首次到海外来演唱，市长为感谢伊陪伴台南来跨年，嘛特别递赠喜气的提拿伴手礼。谢谢。那因为我们这几样大家就是看到，我们台南芝麻的产量最多，蜂蜜的产量最多，还有很多好吃的蜜饯，还有这些礼都是很丰厚的结婚礼，送给最好的日本朋友卡莉冠妞贤伉俪。这煞还有韩国新世代男团 Very Very， 甲韩流女神金世正，嘛拢到台南。市府嘛特别为每一位团员精心准备无同的礼物，让所有的团员超级感动。欢迎我们4位最年轻的好朋友那我们 Very Very 在韩国是属于新锐的
这个团体年纪很轻，但是很帅。这是台南的黑糖，希望其实镇喜欢甜甜蜜蜜的，还有台南的啤酒400年的啤酒，希望演出之余有空能够喝点小酒，这个放松一下。因为台南是有名的美食之都，市长黄伟泰把握机会，准备米其林指南必比登推荐的台南美食小吃，甲台南的农特产伴手礼、当季的水果，提供艺人来品尝。和韩流女神金世正甲 Very Very 的团员，拢比起大头母讲好吃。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是宗教之都，伫个迎接2024年新的一冬，同时嘛是台南建成400冬的历史。市长黄伟泰特别前往安平的广告室，甲开基玉皇宫的主委涂大松、天主教林吉南主教、台南佛教会理事长明慧，以及广告室的董事长李明华，同齐敲钟祈福，希望用精声来代替烟火，传遍台湾世界各地。在跨年之夜，人家都知道是我姐妹去的，那边人很多，我们这里人少，可是我觉得蛮温馨的。等一下欢迎你到楼上，敲个幸福之钟。然后这一年来，我们整个共和室也做一些小小的一些修正，还有我们增加很多这个灯之类的，还有服务馆。我们台南市政府总共有403家的这个公庙寺院共同来举办这个台南400交通祈福的这个活动。那市长呢，刚好他有这个因缘的这个福报就选择我们广告室来做交通祈福这个活动所以也是非常的难得。那因为今天总共有400多家的公庙，同样就是在11点15分要举办，所以我们各路民政局还有市政府各路人马都分散到各地去了，所以市长特别选择了这个地方。秦明忠，一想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再想四季平安，八节有庆；三想一起建设，市政昌隆。谢谢市长。这项由宗教团体自主发起的敲钟祈福的活动，推动宗教优质化，响应宫庙涵盖37区，超过400间的庙宇、教会来参与，甚至甲日本金泽石浦神社跨国来连线，共播敲钟祈福，希望消除人类的烦恼，共同影响美好的一冬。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迎接新的一冬，台南市东区复兴国小特别举办天文派对，当天为有奖征答，到自制的闯关游戏，拢离袂开天文看星空，还有 DIY 制作火箭筒，非常的趣味。这也是我们学校校本课程的特色的延伸。每年在这个关心跨年呢，我们也很多的家长会带着孩子一起来我们复兴国小来体验天文课程。活动举办到今已经第16冬。每一档拢相当特别，会传达关心基本知识，请学生讲解四季星空，回顾精彩的天文现象。最后，请师生摕着荧光棒来跨年，迎接2024年。今年是我第3年参加地科馆的跨年活动，我觉得这里的闯关活动可以让我们的知识更加的发展。今年是我第3年来参加地科馆的跨年活动，每一年的活动都既多元又丰富，让我每次都收获满满。在学校成立的时阵，就建置府城独一无二的地球科学教育馆，逐档扩增设备，在全体师生的努力之下，已经成为天文素养国教化的第一品牌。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大家好，我们是3条线。人气网红3条线穿上刑警制服，不只看起来架势十足，甜美程度还爆表。一听2卦3查证，反正一起来。小港分局关心您。
精致的脸蛋，温柔的声音，他们用简洁利落的口诀要大家远离诈骗陷阱。小港分局邀请了脸书有高达302万追踪者的宁宁，以及雪岑和魏轩一起拍摄反诈骗的宣导影片。哇，这不是3条线吗 ？Hello， 我们今天要来跟小港分局一起做反诈骗宣导。小港分局为展现打击诈骗集团的决心，并提升全民反诈意识，特别邀请南部最仙的团体3条仙宁宁、雪岑、魏轩3位仙女来宣导反诈骗，希望可以借由网络无远佛界的力量，让更多民众了解反诈知识。早在8月份，小港分局就有邀请到宁宁担任防诈大使，在脸书直播吸引多人观看，人气爆棚。如今这次3条仙3个人能够合体，实在是非常难得。那当时我们分局也认为说这个反诈骗的那个效果也不错，那所以承办人那我们经过讨论之后，想再度第2次来邀请宁宁还有他的一些好朋友来一起给我们反诈骗宣导。那这个宁宁呢也不藏私，也非常大方，给我们承办人说他愿意帮助我们。除了邀请3位美女拍摄反诈骗宣导影片，小港分局还特别制作3条仙刑警造型联名悠游卡、刑警造型熊熊以及刑警钢杯，作为有奖征答活动奖品。超可爱的哇！奖品呢？对，我们小港分局很用心啊，特别小港分局与3条仙合作，希望透过全台最仙女团3条仙，他们的知名度和影响力，能够让更多人提高警觉，远离诈骗。记者郑光佩、庄淑婷高雄报道。一勺浓稠的米浆倒在煎台上，打个蛋铺在饼皮上，再依照客人点的口味放上配料。不一会，一个古早味的蛋饼就做好了。不少客人就喜欢粉浆做的蛋饼，软软嫩嫩的，又很厚实，有饱足感，3不5时就会来买。一样从小吃到大的，从小吃到大。嘿嘿嘿，家人也喜欢吃，就你放久的话，它也不会有味道变。哦，真的。嘿嘿，即使你隔天没有吃完，隔天再把它拿出来做微波动作，香味一样在。店长每天坚持用面粉和水现打粉浆，是阿嬷手把手教的。因为30多年前，阿嬷就是用粉浆来做蛋饼，她接手之后也跟着这样做。但是刚开始做的蛋饼被客人吃出不太一样，之后再慢慢调整比例，找到和阿嬷一样的口味。当场会说，就是阿嬷的比较好吃啊，你就是我的不好吃。然后我就，当然就是自己就是去累积，去询问客人他们喜欢的口感跟口味需不需要做调整，然后现在才慢慢的就是做出客人觉得是不错的，就是可以接受的口味这样。差不多啦，跟我咧做拢差不多啦，差不多啦。人可以学乐呢？对，谢谢啦，感恩啦。会接下阿嬷的早餐店，其实是因为阿嬷已经高龄80多岁了，长期站着工作，身体也慢慢出现状况。身为孙女的店长，原本从事代销业，不然阿嬷把辛苦经营的店收掉，就跳下来承接。阿嬷是因为她骨头后面她真的没办法做了，医生说真的没办法做，所以，她必须要休息。然后看她有点觉得舍不得这间店。所以我才想说，那经过邻居啊，还有亲戚大家的，就是鼓励，然后我想说好，那我就试试看这样。今仔日要煮偌济，阮都有迄个鼎伫遐用，啊，你若假使讲，啊，都迄个卖完啦，人客要搁买，俺就搁去拍来卖安尼。因为我也是人家介绍的。哦。因为我比较喜欢吃粉浆的蛋饼。对啊，所以就想说第一次那时候就来买看，就觉得还不错吃，所以我上个礼拜都有来。除了坚持粉浆做蛋饼让老客人满意之外，店长还透过网络行销和外送平台，将古早味蛋饼的名声打出去。现在一边做蛋饼，还得一边看手机、平板接订单，从天还没有亮就一直忙到接近中午，忙得非常充实又快乐。就是没有做外送平台，跟做一些就是网络的，就是什么 Google 啊，然后脸书啊，这样子的话可能会没办法就是让更多人知道这边，所以才会想说，那就是加入平台，然后加入那个就是粉丝专页都有在经营，这样子的话就是有比较好一点这样。
自己身体能承受的时候就做到那时候这样。有做蛋饼的早餐店到处都有，各家的口味和做法不一，竞争也很激烈。店长为了延续充满阿嬷回忆的早餐店，舍去原本的工作，埋首热火和油烟中，让阿嬷的粉浆蛋饼继续飘香。记者王中凯、赖昌邦高雄报道。